今天我用新出炉的 Xcode 7 Beta 3来做一个简单的白噪音 App。首先建一个 project Single View Application， 就叫 White。Core Data、Unit Test、UI Test 应该都不需要。存到这儿，没事，开始。这个 app 中间就是一个按钮，是很简单的一个，就是一个播放按钮，放到中间。然后拖一个 IB action 过来，按下去的时候就开始放声音。随段已经把 print line 改名叫 print 了。白噪音的话，我可以从 hackplan 的那个语那个 app 里偷一个出来。因为这个是用 Web 技术写的，所以它这些东西都非常容易找到。声音应该是在这儿。好的，这个 rain 听一下，感觉还不错，就用它吧。复制，我来。然后拖到项目里。然后由于它是一个资源，所以要在 copy bundle resources 里把它加一下，不然就没法用。好的，这时候开始放音乐了。放音乐怎么放？查一下。Swift play music。这是 Stack Overflow oriented programming。好。先全都抄过来。这些可以放在 view did load 里。然后在这个 play tab 的里面就 play 就好了。所以这个 audio player 需要是一个成员变量，就定义一下这个 AV audio player。应该是要 import 一个什么东西。这个其实是常量就可以。sound rain 点 m4a。sound。这好像缺一个叹号什么之类的。
啊，这是要用 Swift 2的 Error Handling 来处理这个，我记得语法应该是 do， 然后 catch。可是我们并不想处理这个错误，那就不管它。Call can throw but is not marked with try， 那就 try 一下。这样的话应该已经可以放音乐了。来 compile 一下看看效果。非常好。但是这个没有居中，应该是要加一下 constraints， 数值水平都把它居中。我再试一下。好的，接下来我们要找一个好看的图标放在这儿。找一个图标。前几天买的这个 Pixel Love 这个图标，总体来讲还是不错的。哦，好像停了。应该把它改成循环播放。这是怎么循环播放呀 ？AV Audio Player Loop。只要把 number of loops 设成-1就好。那就在这儿吧。Audio Player 点 number of loops 等于-1，然后开始找图标。先试一下这个循环播放效果好不好用。开始。这个音频应该是大概有20多秒。边听边找图标。这里好像没有天气相关。我看一下 Sweeticons 有没有天气相关。Weather。这个下雨的还可以，但是好像尺寸并不够大，所以最好是有 PDF 的版本。它有 EPS 的版本，能不能给它转一下？Showers。非常好，非常好，就叫 rain 吧。然后把它扔到 asset catalogs single vector。然后 render as template image， 这样我们就可以随便改它的颜色。设一下图标。哎呀，好大，只好人工缩一下。这怎么搞的？这个尺寸差不多，加一下 constraints。
来看一下效果。非常好，但是再点一下并不能停，所以要弄一个再点一下就停的功能。先加一个变量叫 playing， 然后我们在这个 play tab 的里面只要改一下 playing 就好，然后在 playing 的 observer 里来真正的播放和停止这个背景音乐。所以 if playing 那就 play 它，否则就停止掉。应该就可以了，试一下。非常好。这样的话应该就对，应该 commit 一下。commit 一下，先把它拖到 tower 里。Tower 是我最近买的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 Git client， 已经有了。Xcode 已经创建了一个 initial commit。我其实有些文件我是想 ignore 掉，从别的地方抄一个 git ignore 过来哈。好像拼错了，没拼错。那没有 ignore 掉什么东西。不管了。actual initial commit 非常好。然后到 GitHub 上创建一下项目。叫 white， yet another white noise app for iOS。 好的，push上去。好慢，好慢，好慢！估计是 Twitch 在上传视频，然后这里好像有一个什么音频，估计也比较大。700多 K 还好，为何这么慢？不着急，慢慢来。好，怎么还有更改？不管，刷新。然后创建一个 readme 好了，自动填好。为什么不能点？不能点啊，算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我想弄一个，就是播放的时候把背景搞成黑色，然后不播放的时候背景搞成白色，再弄一点动画。如果 playing， 那就把它背景变成黑色，设一个 duration。0.4吧。
可以用这个 Swift 的 trailing closure 的这种语法，就是把背景的 background color 变成黑色，然后如果是停止就把它变成白色。看一下好不好使。非常好，非常好，非常好。然后想把这个按钮的颜色也改掉，就是按钮默认是黑的，然后停止的时候变成，不是播放的时候变成白的。先推一个 IB outlet 过来。咦，这什么鬼？Play button。这个放在下面。所以 play 的时候把它变白，因为我们刚才把它设成了那个 template image， 所以只要设它的 tint color 就可以了。平常的时候把它变黑。Perfect。但有问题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它还是蓝的。那么就在 view load 里设一下 playing 等于 false， 这样就会调用一下这个 observer， 然后它就会变白，变黑 ，sorry， 成功变黑。又可以 commit 一下，看一下 implement animation black and white animation。接下来我看看还要干啥。好像这个 status bar 消失了，所以我们想让它不消失，就是让它黑的时候它就变白。查一下 status bar color。果然万能的 Stack Overflow 一定有办法。先设一下这个。设成 yes， 然后 implement 一下这个方法，这个就不要。哦，这是 override， 这不是 override。然后也、yeah. 什么鬼？哦好，如果是 playing 的话，把它改成白色，是 light content。否则，看一下它有什么别的值。什么鬼？看到哦 ，return， 对 return。
还有 default，OK。然后要调一下 set needs display appearance update， 正常。在这儿调就行。编译一下，非常完美。我们再 commit 一下。这样，这个白噪音 app 基本就做完了，它已经有基本的功能了。然后接下来，如果加功能的话，可以加上，比如说添加多种声音，比如说可以有一些咖啡馆声音，或者其他的，比如说就是那种哇的那种白噪音，然后还有比如说闹钟的那种滴答滴答的声音。那今天就到这儿吧，拜拜。